大家好，这几天连出木带打粉呢，可要叫人累回了，非得叫我做回来吃。这干娘前年头我趁暖和，也没去赶集，中么？这人家急的龙虾尾夹跟那热乎吃的，我也都吃咱这2天准备卖的。你说这，那急的不是叫吃呗？这几天要累的不得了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叫你赶集你不去，今儿你这个拖你24个年门口都待不上，今儿我得弄点好吃的吃吃。你要不吃里头，我是吃。他吃点盘的，中午那么也我让吃。你看那热多，那吃个啥都是带样的。因为那热烧的也不够吃的，但热多点咋转？还是玻璃，我既然热一回了，你还是烫手的。那张烧把锅洗手慢，慌的急的都一捞。我吃罢都去洗。这样得劲吗娘？得劲。这包包子，枪来香肠，那时候没吃过包子了，又都想吃包子了。我看你端来一瓶呢，你这热的些咋吃完？我不叫你发愁，你别问事了。昨天俺妈说今个包包子吃的，正好今个回来早点，给俺妈招呼的包，走到门口碰见俺小侄了。这让我跟贝贝一路，这让来吃包子来。妈，哎，做啥馅儿的？火腿肠馅的。火腿肠馅儿的不？管。我喜欢吃这。俺爸哪的？你这？啊？是下回嘞。你还搁搂搂盆子吃？那我热的，我这样吃的。贝贝，你搁尝尝。我不吃。好吃的很。我不要。这下回嗓子硬的。你也吃了这个？啊，我捏一个尝尝。你不要捏吧？我这捏的正好够我这样吃的。你捏走一个都。你捏走一个。正你的嘴。你捏走一个不少吃。啊，就在正你的嘴。香肠切好了，再切把粉条。哎，来，我真吃不下去了，吃饱了。你再给我包点包子来。你给我挨挨的，你叫谁的？你叫个玉霞，你问我吃不下去了，你等长这龙虾尾给我包点包子吃吃。他情愿不吃，他也不会叫。你瞅瞅叫，你光磕的吃多少？我这能算多母？我糟了，你这要找虾仁给我包个包子，我这样能吃完。爸，你想吃虾仁包子了呗？那他啥不想吃？啥不想吃？孬吃我都不好吃的。这虾仁包子，我跟你说好吃的很。管你讲管吃东西的，你啥都吃。你过来。我过一，我去过一。管。那几个先剥了龙虾尾啊，我叫他馅子调调，我先包了包子。咱剥着吃不？吃吧。看面发的不等不等的。你看今天包包子又多人，这光包的快了。都是大将，看见没？这男的在训练成都会做饭的一把好手，上门媳妇才不太累呢，你知道不？知道了，知道。看那啥是包的好，只要包子包的好，撵你对象跑不了。这想对象想迷了，我跟你说这。我跟你说，你看我包的也不好看，只要左路都关了，不露馅儿，蒸熟都管吃都中。你看我这包的不好看不？要求太高了，对自己不好。还是有媳妇儿的啊。恁仨有口福的很，今正好咱包龙虾尾包子看吧。这小龙虾包子不吃不得吃2亩。鸭子中啊，2口一个，最低得3、4个啊。5个大题。那恁说的都方便完了，这单一给我整的，我煮的这个人是。整的大爷急了，那还不嘞？要你吃几个他吃几个，满锅都多少啊？我给你包好看的。哦，对，好看孬看都完事。我给你干盆干好看的。你看今儿的包子啥人都有。好了，这一期的。看这一锅盘，才是来一个包的一个样。先给我吃包子喽！哇，好不好？香味。你仨应该抬着这笼子赶紧走，叫你看看张抬回来可都吃多了。哎呀，也就是好。对牛，我跟你说，你几个一个人只能吃一个这样的，尝尝味都管了，少吃多甜。懂了，我吃多吃几个不碍事。你看这包子6道包都是香肠，还好吃，香的很。哎呦，好吃的包子，馅子多的很。
个人吃个人包的，都我这个能罩住。外表平平无奇，内里大有乾坤。就你那个馅儿最熟了，你给这和那一看我这个馅咋样？多。这个多。看来是我这一个，你看包子外边都是红油。今儿包的可好吃，好吃。吃完了都拿走几个啊。好。啊，你不能给吃灯烧锅，然后烧一上锅费那些面，费那些钱，都拿走几个，他打一怪好听的管，你管你我叫你，我先端上之后，你谁都不能找。